在中国四川的雅安，国宝熊猫如何与人亲密无间？虽然没有近距离的去亲手喂它们，但是它们喝的是我帮忙调配了的牛奶。在澳大利亚的布里斯班，抱考拉竟然还有这么多讲究。你要演一棵树，什么美食自带防伪标志，鱼里面有小宝剑才证明这是真正的亚鱼，如果没有那就是假的。如此热闹的节日从何而来？城市一对一带您开启奇趣之旅。城市一对一，发现城市魅力，欢迎大家收看本期节目。今天我们对话的两个城市分别是中国四川的雅安和澳大利亚的布里斯班。这两个城市有很多相近之处，什么地方相近呢？先卖个关子，节目当中为您一一解答。来介绍一下两位对话嘉宾，来自雅安市广播电视台的节目主持人唐淑楠，欢迎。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来自四川雅安安的唐淑楠，我们那儿扎紧得很哦，欢迎大家去上。哎呀，四川话啊，这就特别熟悉了，挺亲切。是，但是里边还是有几个词没有听清楚。有一句叫什么？砸紧得很。砸紧得很。什么意思啊？砸紧。他的意思就是很棒，很好。就是称赞一个东西很好，都可以说砸劲，是吧？说小东你很砸劲。哦。说潘雷你很砸劲。砸起来有劲。砸起来有劲。今天是小南为我们介绍雅安啊。另外一位介绍布里斯班呢，是我们的老朋友，来自北京电视台的记者潘雷，欢迎潘雷。小东好，大家 好。你比电视上还帅。哎呀，你看看，哎呀，好扎劲的很，扎劲的很。好好聊天，别说瞎话。好，两城对话，我们就先从雅安开始，来认识一下中国四川的雅安。大家好，我现在是在四川雅安，那这里呢是雅安的周公山上，在这儿啊几乎可以看到整个雅安城。您看啊，雅安是外有青山环抱，内有青衣江穿城而过，怎么样，是不是一个十分秀美的小城呢？那么今天我们就从这里走进雅安。雅安位于四川省中部，地处四川盆地与青藏高原的结合地带，素有川西咽喉之称。这里历史悠久，先秦时代就已被纳入中央政府的管辖，距今已超过2000年。如今要想了解雅安这座城市的历史，你一定要到雅安博物馆来看一看。那您现在来到我们雅安博物馆呢，我们馆里最值得一看的就是这些汉代的文物了。啊，为什么要特别看汉代的东西呢？因为雅安在汉代的时候，它是一个边关重镇，而且它在当时的建制，在现在来说，它是一个省级的单位，所以就留下了这么多的汉代的文化遗存。哦，我看这里很多这种大型的动物石刻啊。对，这些在当时是做什么用的呢？它都是一些达官显贵墓前面的一些镇墓兽。哦，是在墓前面放的。墓前面放的。哦，哎，我看这个是少了一条腿啊。啊，对对，这具石兽呢是这些石兽里面雕刻最精美的。哦，你可以看一下。哦，确实啊，你看面部很精细，而且肌肉线条也可以展现出来。我觉得这就是简约的美吧。对对，确实是。嗯，而且你看它虽然这儿缺了一条左前腿，就给人们留下了更多的想象的空间，我们都叫它是石兽中的维纳斯。哦，还起了一个好听的名字。那除此之外还有什么可看的吗？我们这儿还有一个千年一吻。千年一吻。对对对，这么特别。对对对。安妮，你看这个就是千年一吻了。哦，就是这个呀。哎，还真的好形象啊，你看好像一男一女两个人席地而坐，然后相拥，哎呀好浪漫呀。它是刻在石棺上的，距离现在也有1000多年的历史。哦，那还真的是千年之吻啊。对，哎呀，难以想象在当时是怎样的爱情故事啊，竟然跨越了千年。安妮，不要再感叹了，我们雅安还有更值得一看的汉代遗迹呢。是吗？那带我去看看吧。跟我走吧。嗯，初次见面，小生有礼了。吴公子有礼，换了身衣服你就不认识我了？我们这样不是为了让你更好地感受一下汉代文化吗？哦，是这样。哎，那你带我来看的这个是什么呀？感觉像半个门。这个是我们雅安的高仪阙。高仪阙。阙是古代一种建在道路上类似于门一样的示意物，
而高仪阙是建在目前的墓阙，它建于公元209年，是我国现存最大最完整的汉阙，也被称为中国最美汉阙。最美汉阙，哎呀，我得仔细看看。可是看不出来哪儿美啊。它首先呢，它是保存比较完整，第二呢，它是一个实质的仿木结构。你看它这儿是斗拱，还有仿头。哦，这个部分是斗拱，然后下面这凸起来的部分确实很像木头一样，叫做仿头。仿头间的都是一些神兽，你看那边是，你猜一下是什么吗？最左边那边那个，对，有一个尾巴的啊。对，有个尾巴朝上的。哎，这雀上还刻大黑狗呢。那你想象力真是到头了，它是一个神兽嘛，怎么可能是黑狗？它是一个九尾狐。哦，九尾狐。哦，对，九尾狐。还真是看不出来。除了神兽，高一雀上还雕刻了许多著名的历史故事。哦，就是那个吗？你看左边刻的是高祖斩蛇，它讲的是汉高祖斩蛇起义的故事。然后这个右边是张良吹秦皇，讲的也是张良刺杀秦始皇，然后反抗秦末暴政的故事。哦，是这样。哎，为什么要在雀上雕刻这样的故事呢？它可能反映的是这个雀的主人对他们这个朝代开国皇帝还有开国元勋的一些尊敬的意思吧。哦，是这样。哎，那看来这个雀的主人还是个忠君爱国之士呢。啊，对。哎呦，我真不知道以前雅安有这么一个著名的历史文化景点，叫高仪阙，是吧？它的主人是谁呀？它的主人就是高仪了。那这高仪是人的名字。对，是高仪的名字。那其实在古代呀，不是所有人你都能立阙的。首先你这个人必须是身份地位特别的显赫尊贵，还有呢要品德特别的高尚，也就是说德高望重的一个人。最重要的必须是皇帝亲自的赐赐你才能够立阙。那高仪他是什么样的一种身份和功劳能建这个阙呢？他呢是从很基层的，应该说地方官员开始做起的，最后官至益州太守。这相当于什么呢？就相当于我们现在的一个省部级的官员了，那肯定官很大嘛。但是啊，在汉朝的时候，你要做官并不是通过科举制度，因为那个时候还没有科举制度呢。那个时候推行的一种叫举孝廉这样一种选官的方式，它是相当于要把我们民间特别孝顺而且特别为人高洁的人把他推选出来，让他们去做官。所以呢，高仪啊，当年就是通过举孝廉这样一种方式，他就当了官。当了官以后啊，这个高仪特别的勤政爱民，就是非常的勤奋，70岁了都还没退休呢，还在不停地奔波操劳。后来在公元209年的时候，高仪就去世了。据说啊，当时他去世的那一天，老百姓听说这个消息以后啊，举城全部都是痛哭流涕，包括他的下属。你就可见啊，高仪本人在我们当地，在他的下属和老百姓的心中，那肯定是非常受爱戴的。其实也正是因为高仪的这样的一些功绩，所以皇帝呢才特给他赐赐了这样的阙，就是高仪阙嘛。我也觉得像高仪阙呢，不仅仅代表着一种建筑，它也是我们中华民族推崇的一种民族精神，就是忠孝仁义嘛。真不错。哎，以前觉得雅安就是一个小城啊，其实那儿还有这么漂亮的一个古代建筑啊，一定要去看一下。那雅安这个地方，我之前经常会在纪录片上看到介绍雅安的时候会说，这个地方跟中国一个特别保护的动物有关，而且还特别可爱。是，我们来看看是什么动物。雅安又被称作是大熊猫的故乡，所以来到雅安啊，您一定要看一看大熊猫了。我现在呢是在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雅安避风峡基地，那这里呀又是拥有大熊猫数量最多的基地了。为了更好地了解大熊猫呢，我们特意请到了这里的饲养员许林。许林你好。你好。哎呀，今天就靠你来帮我们了解一下这个大熊猫的生活习性了。好。我看咱们身后啊，你看那就有一只大熊猫靠在柱子上在吃竹子呢。对，饲养员告诉我们，在雅安避风峡基地生活着大约50只大熊猫，除了成年大熊猫外，这里还有许多幼年大熊猫生活在熊猫幼儿园里。那边就是我们的熊猫幼儿园了。就在那啊，我看见他们了，他们在那儿呢。蹦蹦蹦，蹦蹦蹦，
快看，两只大熊猫都在树上呢。哇，没想到大熊猫还会爬树，你看，好灵活啊！哎呦，这两个不知道是因为什么。我觉得另外一只要掉下去了。别闹了，人家要掉下去了，救命啊！看你这可怜样，算了，拉你一把吧，给我手。哼，我自己也能上去。使劲儿，使劲儿。终于上来了，真是累死宝宝了，歇会儿。饲养员告诉我们，生活在熊猫幼儿园里的大熊猫宝宝一般都不超过两岁，他们吃的食物和成年大熊猫也有所不同。现在正好是他们的饭点儿，我们可以跟他一起去给这些宝宝们做顿饭。穿上隔离服，我们就进入了大熊猫专用的厨房。我看喂咱们这个大熊猫幼崽也是会用到竹笋是吗？对。除此之外呢，你说有区别啊？有区别，就是待会你可以看到兑奶，然后它会喝奶的。哦， 是喝奶啊？ 对， 对，以奶为主。哎呀，熊猫幼崽是喝牛奶的呀。嗯，对，现在我们给它配奶。饲养员说，大熊猫幼崽喝的奶粉都是经过专门配制的配方奶，根据年龄体重不同，他们的奶量也都不尽相同。在给熊猫宝宝们冲奶时，不仅要严格控制奶量，水温也要在40度左右。你现在倒的这个是什么呀？就是钙，它跟小朋友一样的，也需要加钙。那这一瓶大概是多少呢？10克。你看啊，熊猫吃的很营养，你看有牛奶，还有钙。可以去喂大熊猫幼崽喽！哦，不好意思，你不能去的。啊，我不能进去啊！为什么？因为你对他来说比较陌生，他会影响他的。哦，那好吧。我来帮你看一下门。好的。哎呀，不能进去，好遗憾啊！不过没关系，是我帮他们调配的牛奶，我们去那边看看。哇，大熊猫出来了，你看。蹦蹦蹦。蹦蹦蹦。哇，你看，看到早饭还是很兴奋的，很快的就过来了。哇，还是第一次看到这个大熊猫喝牛奶啊。虽然没有近距离的亲手喂它，但是你看，它喝的呢是我亲手帮忙调配过的牛奶。哎呀，心里还是很开心的。哇，您看两只熊猫喝得多开心啊，而且特别快，喝完了之后还知道擦擦嘴，然后再开始吃这个竹笋，好可爱呀！你看自己也知道擦擦嘴。左边那一只好懒哦，喝完牛奶就躺下了，然后躺着吃竹笋。还挺享受的样子。嗯呀嗯呀，好香啊，呵呵，这才是生活。雅安人是有眼福了啊，你们是不是经常可以去跟大熊猫近距离接触啊？就说大熊猫在雅安应该说分布很多嘛，所以我们能够在野外看到大熊猫的机会也是特别多的，而且大熊猫其实经常和我们雅安人走亲戚串门儿，啊，他自己饿了就到家里来偷吃的是吗？啊，对呀，像我们知道呢，在我们雅安的宝兴县的五龙乡哈，有一个村民叫李廷忠，他们家就是大熊猫经常去做客的地方。啊，家里就是每天准备点什么四菜一汤啊什么的，是不是？他家里竹子多，有竹林呢？也不是，有一天李老伯家吃猪肉嘛，就啃剩的这个猪骨头，他们就把它装到袋子里，就放到了门口，可是呢，发现，哎。第二天怎么猪骨头就不见了，他就想这哪个小偷专门偷骨头呢？后来啊，他就挺细心的，他又放的时候他就蹲守嘛，就发现哦，搞了半天是大熊猫，他把一袋子那个骨头全部都给拎走了。你看到了？看到了。熊猫也吃骨头啊？
熊猫理论上面它其实是一个吃肉食的，是吗？因为那个地方的这个变化以后，以前的这个食材啊基本上都跑得差不多了，它才开始吃这个高山箭竹。看来潘雷对大熊猫很了解了。对对对，是不是你家亲戚？但是不是但是老吃猪骨头的我觉得也挺少见的。是啊，他是这样的，李廷忠啊，这个李老伯，他后来他觉得特别荣幸嘛，你想嘛，国宝大熊猫到他们家去做客，他就想不行，咱不能让大熊猫饿着馋着嘛，既然你爱吃，那我给你多准备点吧。他就经常在他们家那个猪圈的墙上放猪骨头。大熊猫后来一去，我当时放这个位置啊，这个猪怎么想？对，有没有考虑猪的感受？吃就吃，你还把我的啊馋着我，把我兄弟姐妹的骨头放在我的这个墙头上，然后让熊猫大熊猫来吃。就是这个大熊猫可能也闻着香味儿了，一来二去他就发现，哎，这家好啊，来了就有猪骨头吃。完了，熊猫吓得不吃骨头了，哎，这是活的，哎，这里边。这大熊猫啊，就隔两三个月他就去打一次牙祭，经常去吃这个猪骨头。后来最开始偷偷摸摸的嘛哈，他也害怕刚开始，后来发现哎这人挺好的，他不害怕了，他大摇大摆的就进去了，吃饱了吧，他就在猪圈还睡一觉。那没吃饱，你猜怎么着？还得在猪圈里，在猪圈睡，你躲一点。猪怎么想？你说，对，就是得气气猪。怎么着？我吃了怎么了？你把我怎么着？啊！我现在改习性了，都是你们李大爷让我改的。他没吃饱吧？他还得到外边玉米地再找点玉米，掰两包玉米吃。你看荤素搭配一下，营养多好啊！这不是等于把人家家当食堂了吗？这对对对，就是他真的是把这我们当地村民的家就当成自己的家一样，一点都不差生。这种事儿挺常见的，以前是吧？特别多，还有的上灶台，自己到锅碗瓢盆里边拿吃的都有。我还以为自己炒点菜呢。来来来来，拿饭盒，自己动手，丰衣足食啊。他们会去调皮捣蛋。哎，雅安这个地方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大熊猫呢？其实还是和我们雅安的这个地理位置是有关的。嗯，因为雅安呢，它最低的海拔是500多米，而最高的海拔呢达到了5700多米，所以呢，这样的一个海拔高差，它就造就了我们当地的一个生物的多样性。特别是大家知道吗，大熊猫喜欢吃竹子，对吧？嗯，哎，我们雅安呢光有大熊猫喜欢吃的竹子就有30多种，这就给它提供了非常丰富的天然大食堂。对，是月底还能来一顿猪骨头，是吧？还可以打牙祭，是吧？是，对。而且大熊猫它很喜欢在比较高海拔的地方，它因为它喜凉不喜热嘛，海拔高一点，温度要低一点。你想，它每天披一个对这个熊皮，那得多热呀！它也不能把大衣脱下来，是吧？对，没法脱啊。包括它需要的这个水源地，必须是我们的水源或者江河的源头。所以说，为什么水非常干净？对，水质非常的洁净的地方，所以我们雅安就满足了它生存的这个必要的这样的条件。雅安真是熊猫的福地，你想想，熊猫在那儿活得都那么滋润。那雅安人民真是太幸福了，也是人类的福地哈、啊。对对对，好，来再说一说另外一个对话城市，也是一块福地啊，澳大利亚的布里斯班，我们来了解一下。布里斯班位于澳大利亚东部，是昆士兰州的首府，也是澳大利亚的第三大城市。这里光照充足，四季如春，有阳光之城的美誉。布里斯班河穿城而过，串联起街道、公园和这里的特色建筑。当然，对很多游客来说，布里斯班最值得一看的地方还是这儿。这里是龙柏考拉动物园，游客在这儿可以看到许多澳大利亚特有的动物，欣赏有趣的动物表演，当然还有最独特的近距离接触考拉。龙柏考拉动物园是世界上成立最早、规模最大的考拉动物园，现在拥有考拉超过130只。来到这儿，您甚至可以和这些可爱的小家伙们拥抱合影。考拉太可爱了，你也抱过考拉？对对对对，就在布里斯班。布里斯班，哎、那可以呀、啊。你知道这个考拉在澳大利亚全境其实都有，只有昆士兰州的这个考拉是可以让人去抱的。是经过特殊训练吗？不是，你知道什么地方生长的人的脾气秉性不一样？嗯，澳大利亚这个全境啊，生活在不同地区的考拉的脾气也不一样。昆士兰正好在这澳大利亚的东北部，就是接近赤道。
所以这个地方热，这考拉呀、啊，就长得这个体呢相对就小，而且脾气性格呢比较温柔。南部的就不一样，南部靠近南极那边冷，所以那边呢身体都比较强壮，一般比这个东北部的这个考拉个儿都大。脾气暴躁，而且脾气不好。他会攻击人吗？他，你知道他那爪子，就是考拉那个爪子，其实挺锋利的。他其实不是故意的去那个，就是跟你闹脾气。对，他其实就是有点害怕，一攥你，咔，就掐肉里了。对呀、啊，全都能给抠到肉里。在布里斯班这个动物园里边，有好几只值班的考拉。啥叫值班的考拉、啊、他们让人抱的。对，他特别有意思。那个地方每个考拉工作时间是15分钟，比如说他编上号啊，1045出来15分钟，然后跟人家合影，然后15分钟以后要换回去，再换另外一只。因为考拉你知道很长时间都在睡觉，睡觉，他回天24小时就15分钟让人抱一下，其余时间都在睡觉，都在睡觉。他回去得看，就这些里边哪个刚醒过来、啊，这刚醒过来，然后赶紧换一只，他值班了。而且抱考拉还有很多很多的讲究的。就是首先那个当地的这工作人员会告诉你，你要抱考拉要姿势，就两只手要这么交叉。啊，这样，对对对对，我还以为像小孩一样抱呢。不，要放在这个地方拖着，而且拖在这个腹部的这个位置啊，而且你不能动。他们用了一个非常好的这个比喻，就是你要演一棵树，让考拉不能有这种就紧张的感觉。对，所以他，你要拖着那考拉的屁股，考拉屁股。他坐在你身上吗？对对对，考拉屁股又软又大，而且我有意识的时候，我想用手去碰一下他的脑袋。你知道那考拉那个小耳朵绒绒的圆圆的那个小耳朵上面有那个白的绒毛，特可爱，糊了一下脑袋多可爱，梦寐以求的手刚抬起来就让人给扒拉下来了、就你不能碰它的头部。对啊、大熊猫也是，是吧？你不能摸它的耳朵，摸它的耳朵它也会咬人的。啊，摸它耳啊，大熊猫摸耳朵是要咬人的。据有的人说，包括在野外，你要是摸了大熊猫的耳朵，它真的会咬人的。野外我是不会摸特儿的。今天这两个城市，这两个动物真是啊，哎呀，罕见而且可爱啊！熊猫对考拉。节目开始之前我就说过，说这两个城市有很多相近之处，比如说很好的环境，比如说这两个比较可爱的动物啊，还有一些地方也有相近之处，比如说它们都有诱人的美食。怎样的雅安美食自带防伪标志？什么布里斯班味道如此奇特？城市一对一正在讲述。哇，雅安特色达达面，你看我身旁这么多人都是为了这一碗面而来的。这牛肉啊炖的是特别的软烂，面呢也很筋道，虽然看着这面汤里是红红的，但是不是特别的辣，而且是非常香的味道。棒棒鸡，你看啊，满满的红油芝麻还有鸡肉，尝尝味道。哦，这鸡肉的肉质好紧啊，很有嚼头，而且配上这么多的料，真的是麻辣香，好吃啊。尝过了这些美味的小吃，接下来安妮要去找一道雅安当地才有的特色菜。哎，你看啊，这是小南瓜，在北方啊我还真没见过呢。那这里啊，其实是雅安的一个农贸市场。要想了解一个地方的饮食特色，就一定要到市场来逛一逛。哎，豇豆哎，而且是红色的。老板，这个多少钱一斤啊？哦，3块钱一斤。您看，新鲜的银耳是这样的。安妮来到菜市场，其实是为了寻找雅安的一种特殊食材——雅鱼。雅鱼，没听说过，会是什么样呢？哇，这里鱼好多，而且很鲜活。老板，这是什么鱼啊？这是花鲤鱼。花鲤鱼，
这怎么卖呢？10块钱一斤。哦，10块钱一斤。咱们这儿有雅鱼卖吗？哦，这个就是雅鱼啊，看着好普通啊。那这雅鱼怎么卖呢？80块钱一斤。哦，80块钱一斤，哦，是花鲤鱼的8倍的价钱。行吧，来都来了，再贵也要尝一尝。老板，给我挑一条大一点的。好。哇，我雅鱼的力气还挺大的呢。163，送你160。160啊，凑整吧，老板，你看我正好是150块钱。好，谢谢。谢谢。哇，150块钱一条的鱼，哟，得尝尝它是什么味儿。大厨，鱼来了，就交给您了。行。制作雅鱼的方法并不复杂，首先将雅鱼洗净去骨。再将葱段、姜片和鱼骨一同煸炒，倒入高汤熬制。将高汤倒入砂锅中煮沸，之后放入雅鱼、海参、鱿鱼、火腿等10多种配菜。这样一道雅安特色的砂锅雅鱼就做好了。砂锅雅鱼终于做好了。啊，闻着好香啊！而且您看啊，这汤都已经熬成了奶白色了。现在啊，就帮您尝尝味道喽。这汤里啊，是融合了所有材料的味道，所以喝起来是浓郁鲜香。再说这鱼肉，这肉质啊，非常的细腻。吃起来呢也非常的滑嫩，哎呀，这砂锅雅鱼是真好吃啊！不过，怎么才能知道我们吃到的是真正的雅鱼呢？好在啊，我刚刚跟大厨讨教过了，没想到啊，这雅鱼是自带防伪标志的。现在我就帮你找出来。大厨说了，这雅鱼的防伪标志啊，就是这个了。像不像一把锋利的宝剑？这呀，可是只有雅鱼才会有这种剑形的头骨。哎呀，好奇怪啊，为什么雅鱼会长出这样的防伪标志呢？虽然没有去过雅安，但雅鱼的这个名声啊已经名扬四方了。嗯，而且雅鱼吃完之后前面还有一把小宝剑。对啊，就是你吃到鱼里面有小宝剑才证明这是真正的雅鱼。这个是防伪标志啊，真是每条雅鱼的头上都有一把小宝剑。真的都有，如果没有那就是假的。为什么雅鱼的头上会有一把小宝剑？要说到为什么雅鱼的头上有把宝剑啊，这还得和一个传说有关。女娲补天的故事你们两位都听过吧？那知道。对，就是说当年不是共工造反嘛，失败了，他就气得用头嘣嘣把天给撞漏了一块。这女娲就练五彩石去补天嘛，可是补着补着补到最后一块天的时候呢，这女娲因为太过劳累了吧，就精疲力尽，就掉到了雅安的周公河里。当时呢就还有一块天没补上，那这个地方就是雅安，所以我们雅安也有一个别称叫天漏之地，叫雨城。我们雅安就常年都细雨绵绵嘛。女娲当时呢掉到了周公河里以后啊，她随身佩戴的那把宝剑就变成了我们的雅鱼，而每一条雅鱼的头上就都有一把形似宝剑的头骨。真好，每次吃完鱼之后都要拿把小宝剑做个礼物带回来。对啊，而且我们这个雅鱼头上的这个头骨啊，这把宝剑它在我们当地是特别有讲究的。有什么讲究？而且很有灵气。据说啊，这个宝剑，比如说你们家要是有小孩啊，你给他放一把在枕头底下，他就不会做噩梦惊醒。家里有老人，你拿一把给老人放在床头上，这个老人呢他就可以得到一个驱除病患还有呢保平安的这样的一个作用。呵啊，然后如果年轻人呢给你带上，那就喜结连理啊。像我们经常比如说出门的人哈，像我今天来到北京了，那我要随身携带一把，出入平安嘛。嗯，而且我今天啊也给我们两位带来了我们雅鱼的宝剑作为礼物送给你们。哦，好好好，太好了。
来来来，一人一把啊，这可是女娲娘娘的宝剑啊，来看一下，还真像，您看，特别像。这个是一个很好的纪念物啊。对，当然争取我们下次去吃到雅玉，我们自己从鱼身上哎抽个一根小宝剑出来啊。下次你们到雅安，我一定要带你们去吃雅安最正宗的砂锅雅鱼。砂锅雅鱼，好好。对，那味道简直了，拔丝的很，拔丝的很，尖子不掰喽啊。这是我们四川雅安的美食，来，目光再转向澳大利亚的布里斯班，看看那儿的美食是什么样的。布里斯班是美食的天堂，这里光照充足，降水适中，一年四季都不缺少应季的蔬菜水果。作为昆士兰州的首府，这儿的畜牧业也十分发达，新鲜的奶制品和肉类总能源源不断地被端上当地人的餐桌。由于临近太平洋，布里斯班的海鲜更是品种多样，味道鲜美。我们的嘉宾潘雷在遍尝了布里斯班美食后，发现一种让人意想不到的美味，它会是什么呢？哎呀，潘雷走南闯北吃过很多美食啊，没错，还能有你意想不到的美食是什么呀？它名字叫做莫瑞炖带壳小龙虾，就是一个叫莫瑞的炖了一锅带壳的小龙虾。小龙虾不都有壳吗？大家都觉得哎呀，小龙虾哪有没壳的小龙虾，那吃起来多方便呢。我告诉你，这东西长得呀，因为它太不像龙虾了，你这个龙虾如果摆在你面前的话，你就会觉得哎呀，这是一场交通事故啊，就感觉是个龙虾呀，然后有一辆大卡车从它身上压过来。扁的吗？瘪的，而且还把虾头给压没了，就是个虾尾巴。那怎么活呀？为什么长得瘪瘪的？是因为它生存的这个环境，布里斯班这个海域啊，海底是沙底，它必须要趴在沙子里面把自己藏起来。而且这种虾在当地啊产量非常的高，所以这个价格呢就会非常的便宜。澳洲龙虾你知道，澳洲龙虾其实挺贵的，大龙虾那一只也好几千块钱。那咱就吃小龙虾。对对对，捕捞起来特别简单。就把那虾笼子往底下一扔，有时候其实是为了捕蟹，它有时候这小龙虾就自己钻上了。它就趴在底下了，就正好就跟没脑子似的。它为什么这样呢？你把这虾只要从中间切开，你就完全解释这个问题了，因为它一身的肉根本没有地方长脑子。一刀切开，这边扒一下，这边扒一下，就一整条的虾肉就全出来了。当地最好吃的第一个是拌沙拉，因为比较方便嘛，稍微烤一下，把肉扒出来，然后用手撕一下，跟沙拉呀，然后有蔬菜啊、奶酪啊搁在一起拌。另外一种呢，就是直接烤，烤完了以后呢，用点这个蛋黄酱直接蘸着就吃，你就基本上没有浪费的。这虾肉吃着感觉怎么样啊？哎，跟它的体型有关系，因为它是扁扁的，就像一个扁片的，中间是厚的。厚的这个虾肉吃起来那就非常的过瘾了。其实我最爱吃的像它那个边儿，软软的，软软的，还带有一点脆边，带有一点脆边，还是挺好吃的。这个还是跟我国那种麻辣小龙虾不是一回事儿。对。我印象当中，这小龙虾也觉得应该小小的嘛哈，而且壳特别多。每次吃小龙虾我都可生气了，那么大一只龙虾，最后就只那么大块点肉。你要吃这个小龙虾，一点都不用担心这个问题。哎，这是我们今天说的这两个城市呢，哎。第二个相近的地方都是水里的美食啊，一个是鱼，一个是虾，太好了。怎样的艺术形式好看不好学？这看似简单，学起来真的挺难的。如此热闹的节日从何而来？城市一对一正在播出。马上呢，我们再聊聊两地这个文化艺术形式。先看看雅安的一项特殊技艺。您现在看到的就是雅安特有的龙形十八式，它是集茶技、武术、舞蹈、禅学于一体的艺术形式，共有十八个招式，每一式都在模仿龙的动作。这个龙形十八式啊，看起来真的是太精彩了，如行云流水一般，特别有气势。老师您好。主持人好。我能学学吗？
可以啊，我今天教你一次。好啊好啊。哎呀，哎呀，哦，这个壶拿起来还挺有重量的呢。这个是铜制的是吗？工作的，纯手工作的。哦，而且这个壶口还挺紧的。对。啊，这个怎么拿呢？右手一边拿这个壶把。哦，在这个位置。壶把。哦，壶把原来是在侧面的。对。然后兰花指。哦，兰花指。过来大概5-6公分。啊，在这个位置。对。兰花指。到右手举起来到。比较细哦，是不是往前推？然后瘦的时候往前推。哎呀，哎，挺好的嘛，学得挺快的、啊。哎，动作还挺优美的，而且在倒的时候吧，你能感觉到这个壶里的水通过这个长长的嘴儿是咚咚咚咚咚就到这儿了，做起来还是挺容易的嘛。老师，你是不是把看家本领留下，怕我学会呀、啊？没有，那我再重新教你一个。哦，还有别的，您来。哇。哇，这个动作的速度真是有点快，我看都有点看不明白。前面先是分解一下动作，在前面抛一圈啊，先抛一圈，哎，这个还挺，还有下一个动作了，哦，抛一圈，接转过来，在侧面画一个圆圈，这样转吗？对，在右侧画一个圆圈，这，哎，是这样吗？好难啊，这看似简单，学起来真的挺难的。光说这个名字龙行十八式，还以为是一个武术套路呢啊，原来是茶技的表演。对，它是融合了我们的武术舞蹈和我们茶技于一体的一种，应该说既是茶道，它也是有点像武术嘛。那这应该诞生了很久了吧，这个龙行十八式从北宋年间就开始有了。为什么会诞生在雅安呢？其实也是和我们蒙顶山茶有关。大家知道我们蒙顶山是世界茶文化的圣山发源地，而且呢是世界上最早人工种茶的地方。在过去，我们的茶是从唐朝开始一直到清末，有将近1200年的贡茶史。所以说不是所有的人你都有机会说我去给皇上种个茶、采个茶或者是炒个茶，那没有机会的。其实是由专门的高僧和寺庙来掌管这样的一个工作。对，当年啊，据传在北宋年间就有一个小和尚，他是属于那种专门给人家沏茶倒水的。他就看那些高僧嘛，他们也在禅修嘛，还在练武。这小和尚他也想学呀、啊，他就拿着茶壶偷偷的在那跟着学嘛。哎，他后来就发现练着练着，哎，拿茶壶作为练武的工具哈，不仅说可以强身健体，而且他还有着这个修心养性的作用。慢慢的，他这个动作就是龙行十八式，这十八式，招招都像龙的动作一样。慢慢的练，就蒙顶山上的这些僧人练习龙行十八式的人就越来越多了。哦，原来是一个沏茶的小和尚悟出来的。对，后来呢，他就是我们很有名的历史上有名的禅慧大师。那这大师就是因为泡茶泡成大师了是吧？年龄小的时候他肯定只能沏茶倒水嘛。好，慢慢的修行的过程当中，肯定在练龙行十八式的时候，我想他也参悟了人生啊，是吧？修行嘛。好，这是我们雅安的茶技龙行十八式。再把目光投向布里斯班，布里斯班呢有一个国际性的展览节也很有名，我来了解一下。每年的八月，布里斯班都会迎来他一年一度最盛大的节日——昆士兰嘉年华。昆士兰嘉年华也叫皇家昆士兰展，是整个昆士兰州历史最久远的节日，诞生至今已有超过140年的历史。它为期10天，平均每年会吸引超过40万的游客前来参加。在这里，游客不仅可以品尝当地的特色美食，与绵羊、羊驼等动物亲密接触，还可以欣赏精彩绝伦的特技表演。不过您知道吗？这个嘉年华的前身竟然是一个展览会，这又是怎么回事呢？一个展览的一个节日。对，主要展览什么东西啊？其实最开始1876年的时候，这个展览是第一次的。是因为昆士兰这个地方土地非常肥沃，在这里久居的这些居民啊，就开垦这个土地，有很多的东西就在这里就繁衍生息，所以昆士兰的这个工业和农业联合会呢，就觉得大家应该找一个时间，找一个地方，
把大家家里边这些好吃的好用的，然后生产出来这些农副产品，咱们第一先拿出来展示，第二大家呢互相认识一下，交流一下，哎，你这边种的玉米怎么收成这么好啊，他养这个牛为什么产奶这么高啊，是吧，大家非常的欢迎。十天的时间，你说大家每天要在那卖东西啊，就觉得有点枯燥，嗯，就想想大家互相之间得有一点交流吧。啊啊，你看旁边，哎，杨奶牛他们家带了一个牧羊犬，表演呀。哎，你信吗？我们家这牧羊犬，它是能把这个三分钟之内把所有的这些绵羊全都赶回圈里。我不知道，哎，那现场演示一遍，咔一下，那边说，我剃羊毛特别特别快，咔一个，你看真的是，哇，慢慢的成为一种手艺的展示平台。时间长了以后呢，还有乐队进驻，还有一些表演进驻，慢慢的成为什么了？狂欢节了。哎呦，哦，去到布里斯班一定要有机会啊，感受一下这个布里斯班的狂欢节。嗯，今天这两个对话城市雅安还有布里斯班，他们有很多让我们印象深刻的地方，可爱的动物，嗯，还有诱人的美食。听他们两位嘉宾讲述之后呢，虽不能至，然心向往之。哎呀，城市一对一，品味城市魅力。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他们是两座令人心醉的自然之城，在中国新疆的昭苏，什么景致让记者如此惊叹？哇，天哪！在毛里求斯的鹿邑港，又是什么动物把嘉宾吓成了这样？我就觉得太吓人了，汗毛都炸了，你知道吗？这里的美食要大口吃才带劲，这里的舞蹈要跟着跳才过瘾。城市一对一，带您走进两座来了就不想走的天堂之境。